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珊珊。今天我们要去一个卖鸟的地方，叫 Bird House， 让我们一起出发吧。去的 ，Hello， 来啦来啦。它里头羽毛是粉色的，对，很灰，它应该是。
吧。